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amuel 张家卫。在我心目中，完美的 Dirty 应该是每一口都是全新且优质的风味，由入口时微温的浓香，到最后一口冰凉的清甜，都会在同一杯咖啡里面分成几口，慢慢的告诉你。但单从饮品本身来说，无非就是将浓缩咖啡放在牛奶上面，那其中到底隐藏了多少的细节需要我们注意呢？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第一，为了能让咖啡慢慢往下流动，对牛奶形成包裹感，造成视觉上脏脏的感觉，所以在萃取上我们需要把控好咖啡的浓度。如果浓度过高，意味着自身的融合速度较慢，味道容易出现断层；如果浓度过低，咖啡会快速沉入牛奶底部，除了影响外观，还会让口感层次变得单一。第二，Dirty 的咖啡与牛奶本身比例较短，为了获取更好的平衡，我会建议使用冰博克的牛奶，以2:1的比例与普通的牛奶混合，再与咖啡以4:1的比例制作。比方说，我使用了20克咖啡粉，萃取了40克的咖啡液，那就用160克的比例来进行搭配。然后再根据自身咖啡的味道进行比例的微调。当然，如果你想要特殊的风味，把牛奶换成燕麦奶等等也是可以的。第三部分，在我看来，这是最能提升饮用体验、拉开口感差异，同时也是我们最容易忽略的一部分，就是关于杯子的细节。首先，我们来说说关于杯子大小的影响吧。假设我们的饮品总重量为200克，如果我们使用了200毫升的杯子，虽然看起来装得满满的，但别忘了 Dirty 的制作是不进行融合，也不建议使用吸管饮用的。如果装得太满的话，喝第一口杯子的倾斜角度会变小，大量的浓缩咖啡会率先流入我们的口腔，以至于第一口会变得非常的浓郁，然后后面全都是牛奶的味道。所以，如果总重量为200克的饮品，我会建议使用至少250毫升的杯子，预留一定的倾斜角度，让浓缩咖啡作为主导的同时，也有足够的牛奶让口腔变得圆润顺滑。最后，至关重要的一点就是杯子一定要够冰。Dirty 的牛奶含量本身并不多，还要不断吸收着来自咖啡和外界的热量，使温度趋于一致。如果没有足够冰的杯子来缓解温度的压力，就会缺少了中段冷热交织的刺激感。但我们在咖啡店冰箱的使用空间本来就紧张，就算腾出了部分的空间来进行冰杯，面对高峰期时的轮替也会出现问题，很容易就会让我们放弃了冰杯的选项。经历了一系列的思想拉扯之后，就会把这种对味道的期望转变成压力给到客人。比方说点单时候，我们最常听到的一句话就是请尽快饮用，或者说请在3到5口内喝完。我们为了给顾客优质的味道体验，难道就不需要给他们愉悦的服务体验吗？当我面对这一系列的困惑时，一个产品的出现解决了我所有的烦恼，它就是极冻魔方冰杯器。仅需3至6秒就可以让常温的杯子降到0至-20度，而且收纳方便。这种以二氧化碳为主的混合气体，不仅可以急速降温，还起到了一定的消毒除味功能。更重要的是，在降温的过程中，气体喷发的瞬间，让顾客在饮用前就已经拥有了可视化的仪式感体验。视觉、嗅觉、味觉还有触觉的共同作用，肯定会让顾客的满意度提升一个层级。这也是我推荐给大家的主要原因，赶紧来体验一下吧。